前平台的总裁哦。那肖老师现在目前是凯利的一星钻石哦。那肖老师过去在日商的一个平台里面也是最高的品阶，在前平台是我们的绿宝石总裁。那我们掌声有请我们的肖钻石精彩的分享。我们有请肖钻石，请自行打开我们的麦克风。OK， 好啊，这样听得到吗？可以听得到吗？可以哦。好，谢谢我们优秀的鸿儒老师。那各位优秀的凯利家人，大家晚上好。那我是来自台湾园林的萧宇轩。那首先我要感谢宇涵，在因缘际会之下遇见凯利。由于他的聪明抉择，知道机会来的时候要当机立断，掌握机会，我们才有今天的结果。那我是宇涵第一位分享的人。那记得当时宇涵跟格雷斯三传通完电话之后，他欣喜若狂的把我从睡梦中叫醒，喊着说，宇轩姐，机会来了。他说他昨天晚上发现了一个新的平台，那公司的背景文化产品制度都深深吸引了他，所以他当时就跟我讲说，这个平台如果他没有去，他如果放弃了，他可能会后悔一辈子。我就说好，那你赶快啊，你赶快过来找我，我们赶快到南投去找我们的吴校长来帮我们评估制度。因为校长刚刚讲了，他数学是微积分100分，所以那一天下午我们去南投找校长的时候，那因为一开始资料不是很多，那校长回去他自己看了很多的视频，在那天晚上他写了一张制度，一张纸，那并且留下了四个字，我要凯利传给我跟宇涵。那时候我们真的是惊吓到了，那也让我们吃了一颗定心丸。那因为当时因为前平台的包袱，其实我有一点不太敢，就是放不太开去分享。那是什么样的原因会让我想要大胆的全力以赴去分享呢？是因为我看到产品在我先生的身上的改变。那我先生他是癌症患者，那因为长期服用标靶导致他的整个皮肤的状况不是很好，尤其是他的手跟脚的指甲缝溃烂得很严重，而且他的胃肠的蠕动也很不好，所以他每天都要吃医生开的软便剂他才能够去上厕所。那当时我收到凯利产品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听完我们青青老师的产品分享，我就把我们的藻蓝益生菌拿给他，我说这个产品对你应该会有帮助。那起初他也半信半疑，那可是因为他也蛮听话的，就这样子吃了到第四天早上，他跟我讲说，我跟他讲要大量服用，所以他一天都两三包在吃。第四天早上他跟我讲说，诶，他有感觉他想要上厕所。我说好，那你就认真吃，那我们可以慢慢的把我们那个软便剂给停掉，毕竟西药吃多了总是不好。那就这样子从四月底到现在，他已经几个月都没有再吃那个医生开的软便剂了。那最好的就是因为他的皮肤状况也改善了很多，尤其他那个指甲那个溃烂的情形整个都收缩，不会像以前有那种烂烂的感觉。那到七月份的时候，我收到我们的氢气片，因为看了那么多的视频，我们都知道氢气片是癌症患者的福音，所以第一时间我也是请他，你要认真服，就是每天要认真的喝至少3到4杯。那我先生他也很听话照做，就这样从七月中到现在，刚刚
傍晚的时候我拉他的手看，我真的是吓到，因为他整个指甲变得很光亮，你根本看不出来他以前是整个指甲的缝都是烂掉的了。这个整个那个怎么讲，整个状况的改善我们都很惊讶。其实产品的感动让一个生病的人他能够去找到他的自信心，我觉得这比什么都值得。那我很庆幸在人生的下半场我有机会接触到凯丽平台，我觉得它就像是大海中的浮木，我紧抓不放。那现在疫情这么严重，很多人都在找机会，凯丽公司的实力、产品的有效力还有制度的魅力都让人不是外人没办法比的。所以今天在线上的伙伴，你们真的跟我一样是很有福气接触到这个平台。人家说简单相信，那相信是一种能力也是一种智慧。那我觉得真的在这里我也要很感谢我们的格雷斯三传，因为每次听完他的视频我都有满满的正能量。我也要谢谢我们的吴三传，最后我也是要感谢我的团队，因为你们真的是很认真努力，我们今天才有这样的成绩。那最后我也要祝福线上的伙伴，今天你们有机会接触到这么棒的平台，一定要好好的珍惜把握啊！预祝各位都能够在凯丽的平台实现你人生的梦想跟目标，预祝各位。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。